几周前就告诉你了，习非常恼火。王岐山给他出主意，咱要把病毒送到全世界去，他们都有病了，大家都平等了，你还得帮我解决问题。不但如此，非常生杨娘娘的气，就是杨娘娘的整个外交工作不利啊，要把战场拉向国际，把责任推向美国啊，让他比我们还糟糕，然后反咬一口，责任推向美国，就这么简单吗？大外宣战、外交战，然后国内打经济战，给你整美国，这不都发生了吗？你们想象的这么牛的人，他到现在才明白过味儿来，咱给他说了半天了，对不对？他就这样了。